大家好，我是会抓妖的小刘。咱们全国公益之行现在已经到大连了。咱们昨天到大连以后是3点多，然后咱们开直播了，现场来了2个给咱粉丝解决了问题。但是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咱们在外面，现在天气转冷，粉丝们来不遮风不挡雨，这个地方始终不是回事儿。我昨天晚上想了一宿这个问题，正好今天有一个朋友说他在大连有一个公建房，现在不用了，把钥匙给咱了，咱们等一会儿去看看能不能用一下，然后卫生需不需要打扫一下，什么情况，等会儿一会儿咱们出发去看看。这位置呢，大约就是在27广场道边的位置，挺显眼的。用咱大连话来说，这个位置叫呲儿沟。咱们等会儿去看一看到底是什么样的。应该就是这个地方，到了。应该就是这个地方，咱们下去看一眼，走。咱们给这个地方收拾一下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行，地方挺好的，但是这个地方需要收拾一下。一会儿收拾一下，收拾完了开直播。行，简简单单收拾一下，等会儿我就开直播，有问题的来找我。